好的，同学们，刚才那段动画里边，艾迪是怎么找到威尔的家的呢？他是不是根据威尔的提示去找的呀？对吧？对。威尔说了，我家住在三楼，那艾迪怎么找的？一楼、二楼、三楼，是不是在三楼找呀？对吧？接着又说了，我家住在二号，那是不是数数门牌号啊？一号、二号、三楼的二号，是不是就找着威尔家了呀？对吧？对。那接着咱们来看看例题五吧。例题五说了，让我们帮这些小动物们找到自己的家。在这儿咱们看看这有六只小动物，对吧？对。根据下边的提示来找一找。哎，第一小文说啦，小熊住在一楼三号，这个怎么办呢？同学们，咱们是不是先找楼层啊？对吧？一楼在哪儿呢？哎，这一层，对吧？这是一楼，接着一楼的三号是谁呀？是不是就这个呀？对。对不对？所以小熊家咱们找着了吧？对吧？好，小熊就住在一楼三号啦。接着看小鹿，小鹿在这儿呢，对吧？头上长了两只小脚啊。现在说小鹿住在二楼二号，首先咱们要找谁呀？找二楼，对吧？先找二楼，二楼是不是一楼二楼找着啦，对吧？嗯。二楼就是这一层，全都是二楼啦。二楼的二号在什么位置呢？同学们，这是不是二楼一号、二楼二号、二楼三号呀？对吧？对。所以咱们确定了二楼二号，找门牌号就行了。小鹿是不是住在这个位置呀？对。对吧？好，也找着了，小鹿找着自己家了。接着看下边的第二问了，说小鸟住在三楼一号，三楼一号在什么地方呀？同学们。嗯。三楼、一楼、二楼、三楼，三楼在这儿呢，对吧？对。三楼的一号在哪儿呢？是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对。首先咱们找着了，哦，在三楼，然后找找门牌号吧，三楼一号就在这儿了，对吧？嗯。好，太棒了，小鸟也找着自己的家了。接着咱们看小猪，小猪有没有告诉你它的门牌号啊？嗯，没有，它只说了小猪住在小鹿的右边。哎，现在咱们就是咱们看来了，从你的位置看过来了，小猪住在小鹿的右边，那小猪是不是应该住在这儿呀？对，对不对？它的右边啊。好，小猪也找着了。接着再看第三问，第三问说小猴子住在小熊的左边，那小猴子应该在小熊的左边，就咱们看来了，就是你看过来，现在是不是要在左边这边啊？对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小猴子也找着了。接着小鸟的下边是小兔，小兔在哪儿呢？同学们，在小鸟的下边，那它肯定是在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对。嗯，在它的下边。好，找着了。这个题目是不是很快就解决了，同学们？嗯。这个题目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只要找准，哎，先找谁呀？先找楼层，对吧？先找准楼层，然后再找门牌号，是不是就找清楚了？对吧？嗯，这个题目非常的简单。接着咱们来看看后边的例题六吧。好的，同学们，咱们来看看例题六啦。他说呀，你会用数对表示图形的位置吗？首先同学们，什么叫数对呀？咱们通过题目来找找吧，看看这到底什么意思啊。在这儿他是不是给咱们举了两个例子呀，对吧？嗯，首先告诉你了，这个白色的梯形，嗯，它的数对，对吧？对。接着告诉咱们这个白色的三角的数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哎，那咱们想一想，这是怎么填的吧？首先，你看观察一下这个表格啊，这表格是不是像刚才咱们住的楼房一样，对吧？对。现在你看这些是不是门牌号啊，对吧？嗯。哎，一号、二号、三号、四号、五号，那这些是什么呀？是不是楼层啊，对吧？对。哎，就像一楼、二楼、三楼、四楼、五楼、六楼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对吧？好，咱们现在想一想，其实跟刚才的楼房很像，对吧？对。现在看一看吧，这个白色的梯形它是怎么填的？它先填了一，这个一是它的什么呀，同学们？门牌号。先填了门牌号，对吧？对。接着填了四，四是它的什么呀？楼层。楼层，对吧？嗯。所以在这儿，它的数对其实就什么意思呀？咱们先填门牌号，再填楼层数，是不是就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对。明白什么意思了吧？明白了。咱们接着看看这个白色三角吧，白三角看一看啊，咱们来看一看这个白色的三角，首先它的门牌号是
2号，对吧？对。它的楼层是六楼。六楼，对吧？所以是二和六，是不是填出来了？嗯。接着再往下，咱们看看这个白色的正方形，白色正方形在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对。先找什么呢，同学们？门牌号。先找门牌号是2号。二号，接着找楼层。楼层是1楼。一楼，所以是二和一，对吧？走出来了，太棒了。接着看这个圆形吧，圆形在这儿呢，先找门牌号，对吧？门牌号是3号，接着找楼层是5楼，嗯，很好，太棒了，做出来了。接着再往下来找一找吧。现在，哎呦，这个红红的这个三角形在什么位置呀？在这儿呢，对吧？对。先找门牌号是3号，接着楼层是2楼，哎，是不是就出来了，同学们？对，对吧？接着再往下，更好办了啊！这个红的圆形，先找门牌号是4号，接着楼层是6楼，哎，找着了。好，接着这个是个六边形，对吧？对。这个六边形先找找门牌号是4号。是不是4号啊？对，几楼的呀，同学们？3楼的，哎，是不是就找着啦，对不对？接着看看这个五角星，最后一个题啦，马上要胜利啦。接着这个五角星门牌号是5号，它的楼层是4楼，哎，是不是就找出来啦，同学们？对，对吧？哎，在这儿，现在用数对表示图形的位置，你会表示了吗？会啦，会啦，其实就和咱们的楼层是一样的，对吧？还像找房子一样的啊，你是不是要分好楼层？还有啊，楼层在这儿呢，还有咱们的门牌号，对吧？对，只是在这儿它是调换了一下顺序，对吧？对，咱们是不是先把门牌号填前边啊，对吧？嗯，再把楼层填到后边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是一个意思，很简单的。好的，同学们，咱们这节课呀，回忆一下吧，都学了哪些知识点？好的，同学们，刚才咱们回忆过了知识点了，那下节课再见喽。